年内2次晋江，既是试驾现代胜达，也是又一次与广袤天地的对话。见天地见众生。如果说上一次的 Model Y 是我对于纯电动是否能够诗与远方的一种验证，那么这一次其实是纯机械和大自然的较量。从乌市到伊犁，烈马黄沙2000里，古人有车马喧田之说。而今天的汽车工业，更像是一场追名逐利的游戏。喧田2字，微不足道，目之所及皆是黄钟毁弃、瓦釜雷鸣的景象。人群中，黄雀鸣叫如凤凰，土狗咆哮如蛟猫。由独山子驶入独库公路，继而进入新疆腹地。都说独库公路是一日观4季，5里不同景，10里不同天。我认为不然。因为不足以形容独库的气象万千，百转千回，忽而气势磅礴如大日东升，忽而细柔连绵如江南阴雨，忽而天凝地闭如隆冬大雪，忽而姹紫嫣红如人间3月。而当今汽车工业之路，其变化之快，也像极了这条闻名于世的独库公路。1年观4款，3月一小改，半年一大改，1年一换代。这片曾承载着无数商旅、战士、朝圣者精神的土地，同样见证着汽车工业的变迁，几乎是所有越野车的炼金石。第5代胜达，全球车型，定位户外轻野。在我感受它能否如这片辽阔而坚实的土地，经得起风吹雨打之时，无意中看到很多新疆的阿达西还在开着老胜达，而新胜达同样吸引着他们频频侧目。我就这样带着思考，用了5天的时间，穿过戈壁，越过草地，跋山涉水，但是没有什么意外的惊喜，带给我的反而是内心无比的平静。因为作为一个曾经10年的丝鏊子，我的理解就是那种稳健，就如同曾经丝绸之路上无数次负重前行的驼队，不疾不徐，却又坚韧无比。很多车企似乎更愿意追求炫目的内饰和花哨的配置，仿佛只有这样才能受到市场的一丝青睐。可当我们置身在一片与世隔绝的土地上时，安全才是豪华，稳定才是科技。但是车再好，也有人讨厌；人再真，也有人怀疑。在这个包罗万象的世界，复杂的不是车，而是人；难测的不是性能，而是人心。现实会逼着你成熟，经历会让你看透人性，教训定能教你成长。而如今形形色色的汽车带给你们的教训还少吗？说到这里，一定会有人说，一条广告大可不必如此悲天悯人。没错，书上说天下熙熙攘攘，皆为利来利往。可书上还说了，大丈夫有所为，有所不为。君子爱财，须得取之有道。在我看来，一个人受限于身世、学识和阵营，因此认知自然各有不同。但世间有些底线是一样的，不求事事尽如人意，但求问心无愧。我们这一生都是边失去边接受，边崩溃边前行。所以余生请做好自己，选车也好，选人也罢，不讨好他人，别亏待自己，否则怎配得上这一路的颠沛流离？